猫熊宝宝一样出生将近三个月，下排牙龈哦已经有三颗的牙齿长出来。保育员预估呢，明年一月一样就可以脱离母乳，同时开始啃竹子了。盯着镜头不断的抛媚眼，还张开嘴巴露出甜甜的微笑。仔细看，一二三，原来小鹰啊已经长出了三颗牙齿。看它张得水汪汪的眼睛，拼命咬自己的小窝，好像在学妈妈吃竹子的模样，真的好卡哇伊。躺在妈妈的怀里，美味的竹子就在身边，鹰啊忍不住咬竹叶尝尝味道。出生79天，头好壮壮的银亚在保育员的照顾下，银亚现阶段还是以喝奶奶为主，再过四个月左右牙齿全部长齐，就可以跟妈妈一起享用竹子大餐。瞧他才刚吃饱一秒就睡着的模样，活泼好动的银亚一定会几米短几寸。中天新闻李冠智台北报道。